话就归给你们，就是以利亚的话也归给你们。我们就是到这个时刻，我们一起听到教训。我们的教训的话题就是我们把它叫做不可以在遵守是条件，你们就这样写吧，就是说不可以在遵守是条件。如果您想要下地那就要继续要遵守是条件。那我们就是要把这个话题要给你们的解释。我们今天的节目可能比较长的，这个就是我以利亚要证明的对所有的人，尤其是就是那些要拖到这个名字，就是有些人要把它改成了亚法、亚刷、亚书或者亚花等等，就是你们人类已经把改了许多的名字改了。那我今天就是来给你们解释，你们拖到却不会拖到。因为没有人拥有真正的上帝，却去要遵守是条件，这个就是第一个情况了。其实这个是第一件事，不是我刚才说的那段话。人就是罪人。没有上帝愿意听他的祷告上帝不听他的时候就是以色列的耶路黑那他这个人就是要跟着魔鬼要同在，因为法律记着说罪人的都是从魔鬼来的，因为魔鬼从起初就犯罪。我们先念下这个经文，按照约翰一书第3章第8节，你可能听有人在咳嗽，但是我的媳妇，我的老婆，她坐在我的身边了。犯罪的是属魔鬼，因为魔鬼从起初就是犯罪你们做的是非常好，这样做的是很好。这边话记得很清楚就是说犯罪的是属魔鬼那我今天就是我来给你们要证明说，那些遵守这个是条件都是罪人的，那你遵守是条件都是从魔鬼来的。我要说这个不是要侮辱你们的，也要从不侮辱你们的，但是他被打发来告诉你们所做的是不对你们做的是实在不行的，你们自己灭亡你们的灵魂的，你们的要有机会，就是在你们的时代的时候能听到这样的话。我要说对马达加斯加人，你们真的有福气因为用你们自己的语言来教训你们的，在你们的海岛上来到无数的大使，你们是被选召了，就是在你们在其他的国家中了，你们是主结果子，在无数里面，你们真的有福气所有对你是指上帝的儿女，你们要珍住稳定了。
可能在多个那边心里有点不舒服啊，因为都是没有得到他们，你们就是在第二个，所以你们应该快乐，你们真的有福气啊，你们应该要快乐，因为我现在对那些被选召的海盗说，在这个神的王国有这样的生活，就是不再犯罪的生活，因为犯罪的都是从魔鬼来的，犯罪都是从魔鬼来的。为了这个原因呀，我就说你们是做你们的父魔鬼，他愿意做，你们就愿意行。在约翰福音第8章。约翰福音第8章43到44节，你们为什么不明白我的话呢？无非是因你们不能听我的道，你们是出于你们的父魔鬼，你们的父的私欲，你们便要信，他从起就是杀人的，不守真理，因为他心里没有真理。你们为什么不明白我的话呢？因为你们是出于你们的父魔鬼。那这个就是说犯罪的人的，因为他是要杀人的，在他里面是没有真理呀。他说谎的是出于自己，因为他本来是说谎的，这个就是来表示他是个犯罪啊！我叫你们要跳下面，在下面一段话要往上去吧。在这个经文上，他就是要犯罪，要杀人的，不守真理，这个就叫做魔鬼做所有的坏事。魔鬼就是要行坏事，就是魔鬼行坏事，他真的要做坏事。他的儿女像他一样的也是做坏事，就是那些说谎的、杀人的都是魔鬼的儿女。所以这个就来跟您讲，就是听我的时候你要谨慎了，你都已经知道那些宗术十条戒都是魔鬼的儿女，是出于魔鬼。这些犯罪的人就是没有上帝要听他们的祷告，上帝不听犯罪的祷告。我们就从这边开始解释，在以赛亚，因为这个是个教训，所以我们把话必须要说的清楚一些。以赛亚书59章第1到2节，亚巴达邦比并非缩短不能拯救，那些经文都没有写上去啊。耳朵并非发成不能听见，等你们的罪孽使你们的与神隔绝，你们的罪恶使他也免不听你们的祷告。在这里就写的说的很清楚啊，这位上帝就从不听犯罪祷告，就是你在祷告的时候，因为你身份是犯罪，都是浪费时间了。那我现在要向你们证明，对你现在模仿这个教训，你们听到这个教训过后啊，那你们就要悔改吧，然后就是跟随以利亚，因为去天上天的路没有别的路啊，我都已经说过了，要提前要
这是以利亚的呼叫，对那些模仿教训的，对那些遵守是条件，对那些犯罪赶快滚回来吧，要跟随亚伯拉罕的上帝大叫亚耶法。这是摩西爷爷所最高的。在印度就是他们有叫那个飞的时候，飞就是在这边的，就是原来这个 W 就是飞，去他们那个西方国家就把它改成了5，却在这个西方，在这个东方这个国家，他们要读这个 W 的时候就是 V。这个就是这个名字这个名字本不是他们来提因为我就是给你们来证明这个亚耶法，我们就要随便打一个括号吧，因为这边就是 overcome。或者他们要讲 wife 的时候，你要跟他们交流的时候，你说 wife 他们就是要不大听的，不太清楚，这个就我们打小的括号。我们在这里就要看到这位上帝他就从不听犯罪的祷告。这个是在约翰福音第9章31节，因为我在给你们证明，你们要上教堂都是在浪费你们的时间，别再去吧。约翰福音，我们为了荣耀要说，我们一起念吧。我们知道神不定罪人的，唯有尽奉神的旨意，神才听他的。这位真的上帝，他从不听犯罪的祷告，那这个就还明显了。你要上教堂，要敬拜，都是浪费你的时间了。你要上教堂，要唱歌，都要浪费你的时间了。为了这个原因的，他们上教堂的时候，都是要女的，要男的，就确实没有要真的要找上帝因为如果你要上教堂，就是你要想个办法怎么不再犯罪你这个教堂是不除掉人的罪，那就是要他们在教堂里面都要做糊涂的事情，在这个全世界所发生的事情是太危险了。我们要想通吧，以利亚怎么说是你们是个犯罪就是你们在遵守这个是条件，你们都已经知道了，这个是条件，摩西的律法天父也把它拆掉了，就是要他把放线饼的要拆掉了。天父也一旦把放线饼的要拆掉了，那接着是条件被废掉了，因为不能再遵守是条件。那以利亚今天来给你要解释放遵守这是条件的人，那你们就准备心理吧。这个是令人的忧伤，因为我说的那个心理就是你的灵魂，你要把它要下地狱吧，下地狱你们要想通了，人类不要把你们自己的灵魂要灭亡了，你要把它要跟着那些假上帝你都要把它要做坏事要停下来了，要听灵魂的抱怨了，全你都爱自己要杀掉你的灵魂，你必须要死掉了，然后就是你要换程度你的灵魂应该要得到永生了，
劝你要把到下地啊，别太自私啊，别太自私啊！你的灵魂都想你已经哭起来了，要想得到证据啊，劝你都不理睬他，你为什么这样的欺负他？果然，你们真的要想通了吗？想通了，我们要先一起要念下因为话就是说，这位天父亚娃要把摩西的律法是条件废掉，根据这个摩西的律法是条件，就是天父亚娃的法律。他说这个在那个法律的基础。他说不可以加，也不可以上减的，不可以加减的。在申命记第4章第1到2节，以色列人呐，现在我所教训你们的律例典章，你们要听遵行的，好叫你们存活，得以进入耶和华你们的列祖。就是你们的要去南到迦南的地这个是条件的目的就是我在跟你们要说，就是你们在遵守它，这个要带着你们要去以色列的地那我给您要问这个问题你要遵守这个是条件的时候，你有没有去过以色列的土地你到如今还是坐在你的地方。确上帝的律法要赐给，要颁布给以色列的，只要我率领他们到以色列的土地有些人就是不羞耻的，他胡说八道说这个是以色列的灵，说的是以色列的灵，哪里有说是要赐给以色列的灵？你都要看到某个的道理就是在那些宗教领袖的脑袋，我们都一起看到就是得以进入亚法里面的列祖之神所赐给你们的地就是他们要去那里，而不是你。你是知道的国家要遵守是条件，你是做错地址，因为这是为什么？这条法律就是要颁布给以色列的，所以你是个知道的国家。如果是那个身份是巴色人的，我对那些在巴色的宗教领袖的说的，在多个你都没有去以色列的，你也不住在以色列的，因为你不是你祖先的土地那对你们的多国人的。你怎么遵守是条件你是马达加斯加人的，你有没有住过以色列的？你又不去哪里住因为放去以色列的哪里才能可以遵守你都没有权利去那边了，你怎么遵守你们在这方面都已经错了，就是要得以进入亚法你们的列祖之神所赐给你们的地。目的就是要进去以色列的地，所以你们到如今都要住在你们的土地您美国人，您法国人，您德国人，不管是你在哪个国家，我对你说，你在这种的情况你是怎么办呢？你印度人的，您是日本人的。你这个话你说怎么办呢？因为您都知道从这边所有的都错了。所吩咐你们的话，你们不可加减的，也不可上减的，好叫你们遵守的吩咐，就是这边话就是不可加减的，也不可上减的，所以这个往往不能加，也不可以加上减的，因为这是一条法律，不可动了，不可以动这条法律这个在上帝的
上帝的儿子在确认这个话，就在马太福音，这个就是原来人都说那个马太福音的这个是怎么办了？马太福音第5章到第28节我读错了，我到约翰福音那里，我再重复再翻译马太福音第5章第18节。我是再告诉你们，就是到天地都废去了，律法一点一画也不能废去，都要成全。就是说，要无说说，谁要遵守这个是条件，在不可以废去一点一画也不能废去因为法律在申命记第4章第2到2节不可以不可以加添的，不可以删减的。为了这个理由，耶稣说就是他要被钉在十字架上。他说你们在遵守他的这个是条件，你不可以要废去他。那些人不在这个秩序之下，他对他没有关系的。却有人在遵守这个，就是上帝的至高的儿子，他就对你说，一点一画也不能废去申命记第4章第2节，不可以删减的，也不可以加减的。您在家或者在办公室的时候，或在厅里要无说的大事。您要听这个话，就是不可以加，也不可以要删减的。你为什么把要无说要放进入在这个是条件里面的神父牧师那些宗教领袖的都要回答这个问题。你们为什么要把在这个是条件把至高的儿子要加进去我们说他的名字什么？因为你们都已经做了耶稣。都已经做了，就是那些假上帝教你们做糊涂的事情，这个要教你们遵守是条件，为了教你们进入地狱你们想，如果谁要想去下地狱就要跟随耶稣真的是你们真的要把你们的灵魂要灭亡了，都是为了你的自夸自大，都是为了你的傲慢的，为了你的自夸弄错的自夸自大，为了你的高举，你都把自己的灵魂被灭亡了。你应该要想一想，我就说把话了要跟你讲，你为什么把上帝的儿子他就是要钉在十字架上，要进去到这个十条件。我们就在这方面来说说，因为天父亚娃把这个要封线病的要废掉了，不可以再叫以色列的要信的。我们来念这个在利未记书上面的。就在摩西的律法上面，你们要看到这个利未记，天父亚娃就不再叫他们要做，那些要求告耶稣，他们就不羞耻的要把耶稣、把耶稣、把Jesus。然后就是要替换了这个封线病的这样的道理，简直是个魔鬼。谁要跟随这样的道理，都是魔鬼。
因为这个都是要教他们在遵守这个是条件，因为他们把耶稣要加进去啊，把这个情绪加进去啊，他们就要遵守是条件，他们把这个 Jesus 要加进去啊，他们就要遵守是条件，他们把耶稣要加进去啊，然后就是他们要收取十分之一啊。因为这就是他们的目标，来收取1/10。我们一起看一下那个情况，在利未记，利未记第16章，我们从第5节开始啊，利未记第16章第5节，然后就把所有的经文要说吧。要从以色列的会中取2只公上样的，在这边就是要取一个2只公上样的，1只公绵羊的为燔祭啊。第6节，亚伦要把赎罪的祭公牛放上的，为自己的和本家赎罪，也要把两只公上样的安置在会幕门口亚巴达面前，然后这边都有很多的知识关于这2只公山羊啊呀，那是1只的公绵羊呀，就是公牛、公山羊。我们就是调到第几节？我们调到第29节到最后的每逢7月的主日，你们要刻苦记心的，无论是本地人的，是寄居在你们的中间的外人，什么工都不可做，就在这个在7月主日，在7月主日，因在30节，因在这日要为你们赎罪，使你们接近了你们要在耶和华面前得以接近了。在这个7月10日在这主日啊，就是为以色列的儿女赎罪，就是要把他们的要接近了，为他们赎罪啊，情况就是如此。然后就是天父耶和华要继续要讲下去啊，在利未记第16章34节，这要做你们的永远的党例，就是因以色列的人一切的罪，要1年1次为他们赎罪啊，就是要做这个，就是要一年一次为他们赎罪啊，为了这个就是在利未记第16章整个书啊，为他们赎罪啊。因为这个是最重要的一条法律，因为这个是为他们赎罪啊。如果你跟着这个真正的上帝，对他就接受你。如果你没有罪啊，因为在这个利未记第16章，在1年1次为他们赎罪啊。因为这条法律为以色列的要赎罪啊，好教他们，好让他们跟着成为上帝啊。如果你们不了解的话，你为了这个凭这个就是要放射这个封记，就是放献并且最高的一条法，不是
按四啊，如果你要不尊重那个按四的规定的法律的时候，没有那个风险病的，那这个就是要废掉啊。因为你不管你做什么，没有这个风险病的，因为这个风险病就是一年一次为你受罪啊。受罪没有风险病的风险的时候啊，那就是没有你受罪啊，那你跟这位上帝就与隔绝，死了之后就下地，这个是很危险了。不是最重要的法律就不是按责任，乃是风险病的。为了这个，保罗使徒就来说，在希伯来说，我们用法语上字来念，我们用法语的圣经来念，希伯来说这个圣经是在哪？就在这里在希伯来说应该是到10节开始，那好吧，第11节，希伯来说第7章第11节，法语圣经你们也可以用马语圣经的，这个都是没关系啊。从前百姓在利未的人自私者人以下受律法。假如说就是在从前百姓在利未人的自私这个就是要用马达加斯的语言来翻译的时候意思就是这样的倘若借着这人那完全的有何用的另外的新奇的有知识，因为这个就是他就是要在基础，所以法律都是压在基础的上面就是说要基础就是这个知识这个风险病的，然后那些法律都积压在这个风险病的风险的上面，那基础就是利未人的知识，那你都再想一想，如果你能把基础要去掉了，那个房子就倒掉了。只要你能把那个基础要去掉了，那房子就要别倒掉了。我不知道你们都已经看到那些被爆炸的东西在乌克兰都有常常看到这个情况，就是俄罗斯要再打在那个房子基础上那就是那个房子都别就会倒掉了。在外国的趋势都是令人的有伤心的，你们没有一个人都能逃走你们都要记住了。伊俩说的话就是伊俩原来都已经教训过这个，已经说过这个，伊俩都已经提到这个。我都说因为您的灵魂都寻找您要对你说，你为什么都不听你俩的？这你们的眼睛你都看见了，他的广告，你的耳朵都听，这你都要一直要谦卑他，因为你以为是伊俩是要像你要人一样的，你要记住这个一切因为伊俩难过受过与他同在就不再犯罪他就跟着最大的上帝要创造天地，他是上帝之上帝他创造所有的上帝，我的天父，他是最高的，他叫伊俩，他打发伊俩来的，与伊俩同在的时候就不再犯罪了。那么我们继续要讲下去吧。我们在这里就看到是条诫和摩西的律法的基础就是奉献的也就是在利未记第16章为以色列一年一次为以色列的
受罪啊！所以天父耶和华就最讨厌这样的，因为天父耶和华一直要警告他们就是要做糊涂的时候，然后他们就做这个奉献的，因为天父耶和华对他们说你们不在糊涂啊，所以他们一直要做啊，然后就是因为他们一年一次要做啊。他们就要趁着这个情况，然后就这个就变成了他们的习惯了。那接着就天父耶和华就无法有人受这样的情况了，他就拿，因为这个就要变成他们的习惯了，他就拿出决定了，把这个奉献的要拆掉了，他本人把这个要废掉了。一旦这个奉献被废掉了，那就摩西的律法和是条件都被废掉了。我给你们这个回答就是说要安置的时候是他天父所以他的儿子要把它要废掉了。我给你这个准确的回答就是他的天父先把它拆毁掉了，然后他的儿子再钉在十字架上把它拆毁掉了。我们关于这个，我们先念上帝的道，上帝的话就在以赛亚书第66章第3节。以赛亚书第66章第3节，假冒为神的宰牛好像杀人的，这个是第一，这是一。你说这个是就是一个杀宰牛那么就是要接着要读下去先羊羔好像打着羔相，那你的话对这个是什么？这个就是一个宰牛还是到一个奉献的？这边说提到这边提到就是一个奉献的，你要先羊羔，好像打着羔相。那我就是给你们的要先羊羔的说，你们就是好像打着羔相，那些先羊羔就是非常厌恶的，尤其是那些做法术就是要把这个羊羔要在随便的地方要放献的，你们就应该要想一下，因为是上经记载说你们就是好像打着羔相，这是至高的上帝的话，就是永远的用的上帝耶和华说的先公物好像先猪血上帝的话就说你先公物好像先猪血，所以我们就提到是条件这个猪血，这个猪是对以色列的是按机会的，这样的情况是太危险了奉献的不再接受少如像好像称颂的偶像。不管你要奉是什么样的，奉献什么的是那天父耶和华就是说你好像杀人的，好像打这个偶像，好像献猪血乳香，好像称颂的偶像，在这边天父耶和华就说我在这个是条件就说对我是不合适的，因为我都把是条件的基础被拆掉了。那假如说这个是条件被废掉了，那你牧师你神父你是怎么说的你们就是要说就是你们的子民的要说要迷惑他们，就说上帝的道理不是这样的。你们的子民，你们的百姓吧，你们该要想一下，因为那些宗教领袖都是要把你们当傻子当傻。
因为你们在听我的时候啊，在我想一想，您在宗教里学的呀，我说都要想证据呢，我都为你没有把门关了，所以我在建议你，你赶快拯救你的灵魂吧。如果你不想要拯救你自己的灵魂的话，就别再迷惑别人，别人的，因为这个话是很清楚啊，全世界的人都可能看到，现在今晚都有自己的语言，有马达加斯的语言，法语、英语、韩语，我加下有其他的进一步是有其他的语言的，这个是确实的。这边的话是说的清楚，就天父呀法把摩西的律法和是条件被废掉了，因为那边话说完话就是要记着说不可以上谏的，不可以加点的，因为那你说谁要把它拆毁掉了？就是天父呀法，他一把这个废去，你不可以有加别的东西啊！你的眼睛你有没有看到？就说不可以上谏的，也不可以加点的。那孩子们，我们再重复念下在生命记第4章第二节所吩咐你们的话，你们不可加点的，也不可上谏的，好叫你们的遵守所吩咐的，就是亚法你们的神的命令。这个话是写的很清楚啊！你们还没有想动了，你不可以要把上帝的儿子要加进去啊！如果这样的想法，你就是违背法律啊！然后就是在上帝的儿子在马太福音第5章第18节，他来确认的。他说：“你们不可以加，也不可以上谏的，因为一点一话都不可以要废去啊！这个就对那些遵守者那些。”遵守者，那我没有遵守这个，你们都知道我们的天父都把它拆毁掉了，我们不是傻子，所以我跟你们在听我的时候说，你们要想通了吧？你们这都是我的爱心的。你们要看你们那些宗教领袖的是怎么害你们的，怎么杀人的，你们要感谢要上帝，因为你们还没有死，还没有去世吧，因为你都要自己你所做的糊涂啊。我们来念下来，我说是怎么说啊？我是在告诉你们，就是到天地都废去啊，律法一点一划都不能废去，都有成全了。这个都有成全了，我们要说这个，因为他要在他的天赋都把他要拆毁掉了，所以他在钉在十字架上的时候把它废掉了，因为。必须要把它要废掉了，因为如果不把这个是条件废掉，就两条宪法的，因为只有一个宪法，或者是因为先把它拆掉了，就亲爱的天父耶和华，所以我说必须要把它拆掉了，那这是一个确实的情况，他先把。这个是条件废掉了，我们再重复念，按照以赛亚书第66章第3节，我们要接着读，宰牛好像杀人的，献羊羔好像打着羔羊，献公物好像献猪血，烧乳香好像称颂的偶像，这当然的拣选了自己的道路，心里喜悦的心可憎恶的事，我也必
我也必将选了迷惑他们的事，使他们所惧怕的领导他们，因为我呼唤了，无人答应的。我说话的，他们不听从我，反倒息怒我，眼中看为恶的，拣选我所不需要的。天父也发实在生气了，他先把奉献的要拆毁掉。那这个奉献被拆掉的时候，那他接下来要做什么？他把耶路撒冷的圣殿被拆掉了，他要打发尼布甲尼撒把圣殿的耶路撒冷的圣殿的要烧掉了。因为以赛亚去世的时候，那以利亚又来了。以赛亚书不是以赛亚书，是以利亚。我在寻找这个经文的时候我就说错了，我应该说的就是以利亚书，不是以赛亚。到14节，这是颠覆耶和华所做的，他都把圣殿的都被烧掉了，这一切都不再存在了。巴比伦王尼布甲尼撒19年5月初10日，在巴比伦的王面前设立的五位长尼布撒拉当进入耶路撒冷，用火焚烧了亚法的殿和王国，又焚烧耶路撒冷的房屋，就是个大户家的房屋。跟从护卫的长加勒德的全军的就拆毁耶路撒冷的四围的城墙，都是那个城市都被拆毁掉了。天父耶和华生气了，因为不听他的话，就是你们所有的其他的国家来连以色列人的，这个都是要归给你们，不愿意听以利亚的话。那你们就要准备要收到拆掉了。以利亚在最后要呼叫你们，因为在我说话的时候还是被阻挡了。千万别让以利亚说我都已经没有，我不再说。因为那在你们就有人受不了要将来所发生的事情，因为就是你们的寻找上帝的话，这不是我计划的或者是可要相合的，却要寻求要听父耶和华的话，这些话都要领导在你们身上。如果你们人类能听到这样的话，因为你们都不愿意听这个，你们都一直要不理睬不管，要我说的大事要率领你们到真理，你们的脑子里都是在侮辱，因为你们是很嫉妒。果然是，要是你们有脑子，就应该有想想，因为这个我赐给你的，说这表示爱心的，不是要害你的，为了拯救你的。如果你不愿意听，那就是你要得到所有的，要所有的要领导你们，就是你要离开这个世界的，要去世的之前，把所有的情况要重复给你看了。我对你在过这个审判的时候都要跟你讲，你们的宗教律师的都不料到这个情况，却一俩都能料到这一切的，因为他是审判长。
就是要审判你的灵魂的。我们不要把你的身体却要判断你的灵魂的。就我对你现在一直如果你知道伊俩是谁，你就是早就要匍匐在我的面前。有些都是要说很大胆大话，又在侮辱我都对他笑你要离开这个你的世界的时候你要记住你的动作吧。你都说你都在地上，我怎么要遇到你那这个是我要把这个话要给您的，因为以利亚难过叫人不再犯罪了，他就不是人跟你们一样的，他是来自亚乌刷那里从天上天来的。我要打这个括号就在于约翰福音的第3章，这个话这个经文是在哪？约翰福音第3章第23节。约翰福音第3章第13节，除了从天降下，人仍旧在天的人子，没有人升过天的。你要听到这个，就是你都非常头痛了。这个话的意思是什么？我再念一遍。除了从天降下，人子仍旧在天的人子，没有人升过天。这个话的意思，这位亚乌刷他在说话的时候，他在天上，因为在天上天的人有2个身份，亚乌刷和以利亚有这样的身份的，天父亚耶娃也有这样的。但是他把自己的荣耀要打发他去然后就是他是要向谁要愿意说话，他就说话就可以说话的。天父耶娃一直要在天上天的，但是有时候他要打发天使或者是他的荣耀这个就是这个叫做是2个身份。亚乌刷也是如此。在亚乌刷的，就他的身体是在地上，所以他关于他的都是在那边，所以有一位必须在那边。我给你们解释一下，那我直接给你们解释，这个就让你们了解。在亚乌刷里面有一位不可以带到你们这边，因为假如说就是亚乌刷的要直接来到你们这个地球，你们的地球就被拆掉了。因为这位保罗是多，因为亚乌刷难过他说话的时候就是已经被调整好，因为保罗直接要跟他说话的时候，他就变瞎子，因为没有亚乌刷从天上天的，要跟地上的人要说话的时候，这个人就会活着，因为都要被呵护掉，在亚乌刷的所有的东西都被去掉了，他才能跟人说话的。因为亚乌刷等于就是一个摘掉的权柄摘毁掉的光，它是一个光要摘掉它所有的周围的东西，这样的情况就是你把亚乌刷所有的来到你们这个地球你们的地球就是立刻被爆炸了。因为按照现在的说法，按照现在的情况，
因为如果他有的要把它拆掉了，那就说要立刻拆掉了。但是他要去那个要过的路都被拆掉了，所以必须把这个东西要放在顶上殿那里，直到他就是他一个人也来到这边，就是说他所有的全时全兵要放在他原来那边的地方。因为只要在这个地球所需要的权利才能跟着他我都给你们都已经解释过了这个经文的意思。因为我假如说他所有的权柄都他要带走是哪里有人可以跟他一起活着？这个是个不可能的事情，是有人能看到能听到上帝就活着，这个是不可能的事情，这个你们都能了解吧？他跟着以利亚是一样的。因为假如说以利亚他把所有的东西要跟着他，那就是跟这个没有什么区别，这一切都已经被去掉了。只要以利亚在这个地球上所需要的所自己因为这个是按照天父耶和华和耶和华的旨意要所自己的，但是大部分的都是要放在身旁的地方那里，就在顶上殿的宇宙飞船的。这个我给你们已经讲过了，就是耶和华在以利亚在那边都在等着你们。我都对那些人都是在做个紧张，就是说他们死了之后就要看到地狱看到地狱这是简直是胡说八道就是您怎么要巴不得要见到地狱这个是太危险了。你要进去的时候，你永远不能再出来，因为那个地方是太复杂了。去以利亚都有能学会有能够拯救灵魂，这是以利亚的权柄。以利亚是能够拯救以利亚都能把一个人要进去顶上顶那里，按照以利亚的旨意，按照耶和华的命令要通过以利亚。因为假如说以利亚有什么需要的，耶和华都会要同意因为使徒们的这个权利就是谁要让你们进去都能进去谁不给你们进去就不能进去何况以利亚，这些都是表示耶和华的爱心。因为以利亚跟着耶和华是没有是一样的，所以他就要叫做耶和华的弟弟永远不会大家分开。因为我给你们讲过了，你们一去世的时候，你们就看到以利亚，就是你们在屏幕上面看到的照片跟他是一模一样的，你们就会有见到他一模一样的。只要你把他的眼镜要拆下来的，你就看到，因为那边都不戴眼镜的，我这边只戴眼镜。因为你都要你看到他，你都受不了，你都被迫到底下，在顶上殿的宇宙飞船，你可能说这个形成的是简直是胡说八道。如果那些已经是那些死人的能复活的能跟你说话的，你就知道那边的情况了。因为顶上殿的是很圣洁的，那边你顶上殿的主是天父耶和华，你能进去那边必须过这个审判这个关，你不是念过了在技术路数吗？凡不洁净的人不能进去就是那些凡不洁净的，并那些可赠予的、呼唤的、指示的，总不得进那城。只有名字写在羔羊上面的册上的，才
的进去啊。那就是你要说到，就是你要过这个要被判断的时候，你才能进去，然后你就想要无刷要介绍。这个就是一个在高阳的生命册上面的，所以那些不接近的都不能进去啊。所以那就是必须要过这个判断，为了挑选的。因为无刷的话是教人的，要圣洁的，因为跟着无刷的时候要遵守无刷的话，他就成为个圣洁。这个其中就在受过洗礼，不再行恶。他就要成为个圣洁，这样的情况就要发现了，才要无说的神果，不是那些总说那个是个条件，他就要说是个圣洁，所以你都在搞淫乱的，你都在所以大卫想别说却在无说里面就不再犯罪，这个是确实，这个是不能再不可以再评论的，因为他们就能直接要进去听上帝的，但是必须要过这个审判。你要说，你要问我说，你要过这个审判，我是那边的支柱因为如果有在判断，或者说听父也发和有说，我都在这边都要做他们负责的工作，他们有听到这个都是让他们开心的，我都一直要想个办法，就是为了要想个要拯救人的，要回到听父也发那边了，因为他们真的要拆掉你们，所以因为我们都是来这边为了摘掉你们，要打败那些魔鬼所有的盯着他为了这个，一俩都要去到全国为了成就你们。然后就是因为我在成就我的计划，就是要先看那个城市那个国家的情况，然后就是要把教训传给他们，然后就是要去很多的国家那些听到教训，就是可以得救，不听的就是要下地。确实，所以每个人都应该要想一想。我们就是要继续要讲下去话就是比较长，但是你们我们要留心听吧。这个都对你们都已经明白，一俩是来自哪里，一俩来自天上天的，所以跟着他的说不再犯罪，因为他是来自天上天的。我们继续要讲下去天父亚法一旦把这个是调节摩西的律法拆掉的时候那发生什么事了这个就表示奉献的被拆掉了，因为这个是不可以动了。这个要奉献的来证明的。天父也法就离开摩西的律法和是条件，因为他已经颁布说这条法律不可以加点的，不可以删减的，因为他要把记住我们刚才念的，因为记住被拆掉的时候，像一个房子一样的，那个基础被要拆掉的时候，那个房子就会倒掉了，而不是那个房顶都要安置在下面的。那些糊涂的人说，他的那个房子的基础都被拆掉了，那房顶的就要跟着要倒掉。就是有那些有那个地震的时候，那个地震就把那个基础要拆掉了，那所有的房子都倒下了。天父也发现把十条诫和摩西的律法拆掉了，他是个连耶路撒冷的圣殿被拆掉了，为了叫他们不要再
叫那些以色列的人奉献饼的。那从这边根据那个摩西书，以色列的人就不再认识的，因为这个不要再提到他的名字。按照先知的话，没有再认识。没有人是以色列的儿女，不再认识天父耶和华。这个有在认识他，没有提到他的名字，天父耶和华就离开了以色列的儿女。这个就是关于以色列的儿女的情况了。然后就是尼布甲尼撒来攻打他到1882年的时候，他们才回到本地啊。因为按照这个情况，就是很清楚，先要拆掉了，是掉解就是天父耶和华，他要离开，不再要离开，他要拆掉是掉解的时候，然后就通过亚乌刷来颁布新的法律，因为亚乌刷要拆掉他。他在亚乌刷里面有颁布新的法律啊，为了拯救人类，就是要通过在亚乌刷里面的这个都已经不可以再遵守，因为他把十条街拆毁掉了，把圣殿拆毁掉了，以色列人的都已经没有地方要祷告。因为他们回来的时候，有就是要遵守这个十条街，真是要是天父耶和华愤怒，所以你们所释放的上帝都是假的。你谁要遵守这个十条街，比如说是要跟着这个亚伯兰的上帝在一起啊，你们一直要说谎的，你跟着都是希腊上帝啊，因为都是希腊的上帝耶和华要教你们要遵守这个十条街，那边都有人都在模仿的，他说他们的上帝是埃利亚娃，因为你们都不料到这个名字，所以你们要被魔鬼利用的。那我就说要说你为什么要遵守十条街啊？这个都是要给你有个证明的，给你个大个凭据啊！你是个偷盗，你永远不会要除掉你的罪。那我们来吧，我们就继续讲下去，按照我们应该要说什么，就是要无说的话，在约翰福音天父耶和华的话啊，根据约翰福音第12章第49啊，因为我没有凭着自己讲，我有差我来的父已经给我命令，这边就是有个命令交给亚乌刷，然后就是要对他说，你要把这个话对人类要说的，这个是从天父耶和华来的，这个新的法律。不是那个以前的法律，因为我们都已经看到这以前的法律都被天父耶和华拆毁掉了，所以不会再把它又带过来了。你们都说你们说话的是可能说话的时候是有点不大好听了，所以你们都要想一想。假如已经给我也差我来的父已经给我命令，叫我说什么讲什么，就在我说里面就是有个法律，天父耶和华叫他要传在地球上，那这个就是我按起，这个不是十条街啊，而是个新的法律，因为这个十条街天父耶和华都在以前已经把它废掉了，所以那些不惧怕上帝啊，他们就把上帝的儿女来替换这个奉献的，这都是魔鬼的道理啊，因为
他们就是违背法律，所以他们都到如今对个罪人的要加上教训人加上的，这个都是来表示耶稣都是个假的，因为教人的违背法律。他们都教人的遵守是条件，那些模仿着教训的，他们都是用嘴巴要求告呀无说，却他们还是要遵守是条件，他们多到却不会多到真正的主来的时候那些多到都要离开。在第50节，我也知道他的命令就是永生。就是我这个天父所赐给他就是一个永生的法律就是说这位我说就是真正的上帝的儿子，他有带新的法律，为了帮助人类，这个是要讲传扬的，不是以色列所有已经有的。因为他们都有的，他们不会再要传扬的。如果这样的话，就开玩笑因为这个要讲给这个是要讲给他们了。你们就想一想吧，你们的历史已经要结束了。你在家里的时候听我的说，你想懂了，就是我说在这个法律上面说的，就是要讲会给他们，这个跟是条件是不同。因为他说我也知道他的命令就是永生的，就是这个法律就是我所颁布的就是个永生。因为我说的法律就是要让人不再犯罪，让人的成为个完全的。故此我所讲的话真是照着父对我说的，因为这个就是一个新的法律从他的父亲那里来的，来把这个传扬给人的传扬的。那这个跟是条件没什么关系的。如果是条件他们父子俩都跟以色列的情况都已经难了解他还是要把这个要给他的儿子带，所以你要想一想，因为这个是另外的，因为他说要传扬的，要讲会传扬的，以色列人的都没有了解因为他们都不知道这个，他们就把要说要钉在十字被钉在十字架上，因为他们都是没有的这个，因为就是我所带的都是别的东西，跟十条他所传扬的都是别的东西，跟十条街是没有什么不同。那以色列人的看到这个情况就把他杀了，因为他们都不会理会那以色列的就是要把他的儿子要杀掉了。到如今他们以色列人的都不知道这个情况，我所教训的他们一点都不知道，因为这是他们跟天父也发矛盾的结果。我们都是在过了不多的时间了，我就给你们不多的时间了，他们以色列的就会有受惩罚，他们就会跟着耶路死，他们就要跟希望离了远以色列人因为都是在跟着伊朗，就是那些不信的，我们来读一下这以赛亚书应该是在28章第15节。我们先念14节第15节。以赛亚书第28章第14到第15节。所以你们这些邪门的人，就是下官住在耶路撒冷这百姓的，要听耶和华的话。你们曾说我们与死亡离远，与阴间结命的如水长们经过的时候，
比不领导们，因为我们以黄岩为比索，在虚假的以下的苍生，他们这是以色列的所要说到这，要得到这个惩罚，他们跟死亡立约，因为他们在过了普渡的时候，他跟那个耶路斯要立了约，因为死亡的咒诅是在耶路斯，就是各个耶路斯王这个局势要讲到以色列的。中间了，你都要记住这个情况了，就是这个以色列人的，然后他们就要去那个耶路撒冷那边了。因为就是有一点了，我都是让我笑啊，因为他们要跟着耶路撒，我们继续要讲下去要我说，但是做什么？他把这个是调节摩西的律法在十字架上要拆掉了。我们来念下这一幅所书第一，我们要赶快念这个，就是让我们不耽误时间了。以弗所书第2章第15节，我们要放耶和华的名字来念，为了荣耀归给天父耶和华。而且以自己的身体废掉原则，就是那走在律法上的规条。我要将两项借着自己的造成一个新人的，如此便成就了和睦，就是在而且以自己的身体废掉原则，不好意思，那就是在他的自己的身体要废掉原则，就是那自己在律法上的规条。这个律法上的规条是什么？就是调节和摩西的律法。我们来用的法语的圣经来念下。孩子们，如果你们的那个摩西的五经书，我教你们要提前准备一下。如果你们能掌握住这个摩西的五经以弗所书第2章第15节，以弗所书第2章第15节。而且以自己的身体废掉原则，就是在这律法上的规条。他在自己的身体要废掉原则，就是拿这在律法上的规条法语的圣经的写得清楚。摩西的律法被废掉，我念的就是要罗马天主教的圣经说是10条节，摩西的律法被废掉了。那我们就是来念这个圣经的，你们那边应该没有，但是我们在以弗所书，这个是犹太的书，就是犹太的摩西的五经在新约全书。摩西的五经就是我们来在这个书上一起要看下，在这个新约全书的新约。我们来就是在西非的就是这是犹太人说的。第20章第15节，对那些就是说能掌握这个犹太的书我就把这个话把这个字给你们看了，就是你们那边也可以读是否跟我是不懂，我来用犹太语来念的。这个就过了。这边说的就是而且就是
在以弗所书的第2章第15节说的就是摩西的律法摩西的五经被废掉了，就在希伯来书的圣经，我用的英语。这个意思就是而且在废掉在大的自己的身体要废掉原错，那就是那记在律法上的规条就是所有的规条就那犹太的说被废掉了，就是就是被废掉，就是英语的，就是所有的规条，法语也是这样说的。应该按照这个上帝的话，你们孩子们，你们可以用英语或者是法语或者是圣经的，你们用马语吧，就是那个以弗所书第2章第15节，为了让人看到，那在十字架上所被废掉了，就是摩西的五经，就是天父也发现要把它要废掉了，然后就叫他的儿子在十字架上把它废掉了。那十条诫和摩西的律法被废掉了过后那这个是怎么说的？就是那个刑罚这个刑罚是用法语是怎么说的？就第一个刑罚第一个宪法就是条诫摩西的律法，天父也法就是要把那个奉献的要摘掉了，那是条诫就被废掉了。然后就是我说在十字架上也把它废掉了，这个就是要正式的要把它废掉了。那新联盟也我说的法律叫人不再犯罪他们老外他们英国人说是完全的也跟着我说要跟着伊拉就代表他在他的地球，我现在我教你们要跟着伊拉，我要带你们要去我说那里，在我说里面要说洗礼吧，就是你们要逃走将来的惩罚的，因为这个都已经打击在你们的地球就为了伊俩多亏伊俩都在寻找，就是在为了这个伊俩都在找，就是用什么样的话为了拯救你们，因为如果都要一个都有去我都有做不了，因为伊俩都有去这个地方，就是要看，就是要检查他们的所拜的上帝是什么，因为要把在地球上的上帝要打败，伊拉必须要检查那些假上帝他先了解，然后接着就把他们打败了，叫人从他们的手中要取出来。所以我们该想一想，你想按照这个教训，就是十条诫都被废掉了。我们今天的话题就是十条诫和摩西的律法是被废掉了。保罗我说你们就是在向他学考烹饪的因为保罗他是个人力伊俩是来自天上天。保罗就是要看到伊俩的时候他不能再伏在我的面前了，绝大多人是我，他是认识的，我是我说的弟弟我是在告诉你们保罗怎么能
反对听副研发，因为听副研发要把这个风险都拆掉了，就保罗要说要重复要重说。业务说都说摩西的律法一点话都不能废弃，就是对你在中说他的时候啊，就不可以要动了。想说的时候你不可以要动了，只有以色列的才能中说的。这你为什么是马达加咱法国人科摩人的？你是怎么中说的？那些非洲人谁教你们有中说是条件？谁给你们说要中说是条件？你们都看到这个是不行的，这个情况是不行的。我对你所说的话，你该要想一下。保罗上马之后啊，要教人的中说是条件，却他都知道这个是不可以给其他的国家有中说的，只要以色列的中说。按照的道理，他就是来反对上帝上的话嘛。因为保罗说，在以弗所书第2章第15节，他说这个是条件是被废掉了。他知道听副研发都被废掉，他都代表我说是来说，你要说这个是在十字架上是被废掉了，这个是要我说的话，在大的考虑出来的。他在希伯来书来确认的，我们来念下就在希伯来书第7章到18第19节。因为有一个他做见证的时候，因为如果我们说这个因为在以前的希伯来的话，就是摩西的律法20条件，那就是他说那个先前的条例，因为软和的无意的，所以废掉了。因为这都是保罗所说的。那你们说你们有没有考虑过听副研发，他本人都把它废掉了，他怎么又总说，他本人都把它废掉了，连自己的神殿了都被废掉了，为了让人不再总说。却有人他们都不要慌，说要把这个要叫人就总说，他们真的要惹上帝要愤怒啊！他们都要拿着这个是条件，就叫人的有总说，这个都是叫听副业法要愤怒啊！所以你都来重复要总说。那你这个意思都是你要叫他有愤怒，这个就是说我有素来被废掉了，我要重复总说的，我就是错了，再加了代数第2章第18节，我素来所摘回的。若重新建造，这就是证明的自己是犯罪的人。听副研发都已经把10条件和摩西的律法废掉了风险的。如果听副研发重新建造那这个是不可以，因为他记着使徒们要说不可以再重说。那按照你的道理，就是要使徒们要重新的要总说这个，因为他说我所摘回的我重新建造，那就说是个犯罪的人。天父也发生没有重新的教人的要总说的，要我说就在十字架上把它废掉了，天父也发现把它废掉了。然后要说把它废掉了那些是动漫的就教人的如果有教人的要总说是条件都要下去就这个不是我们这边的使徒们
音乐个个都是有自己的手动门，音乐要跟着，音乐天赋也发要把它要废掉的时候废掉了，那就说不会再可以动了。因为有啥都有带战的特意的话，音乐以前都已经被废掉了。那话就是到这里，我希望你们都是要说到我说的祝福我希望你们都能明白，能了解所的教训的，你们就赶快离开那里，不再住下去啊！因为那些宗教里许多一直迷惑你们，我希望你们都能想一想，你们要返回到真理。那真理是什么？就是跟着天父耶和华，又跟着耶和华。就是要跟着伊俩，就是天父耶和华耶和华所打发来的，我要带你们去你那里，你们得跟着伊俩如果是天父耶和华是上帝那你们就跟随我。如果你说那些假上帝是上帝那你们就准备要受到惩罚。聪明的人讲话就站起来，愚蠢的人就往前说话。我们一起祷告，天父耶和华，永远的荣耀归给你的。今年把有这个道，就是为了给那些听者要恩典了，那些听者要拯救。亲爱的天父耶和华，请你拯救他们，请释放他们这个永生的话，就是能进去在他们的心里脑子里，他们就变成拯救。请答应我的祷告，请帮助你所差来的一辆能做我的工作，为了荣耀归给你的神的名字。请天父耶和华，请把有请的拯救他们，就是要向去你那里。我奉耶和华的名字做了这一切的祷告，哈利路亚，阿门。那我祝你们有得到耶和华的保佑，我们明天再见。